今年是数字图传最卷的一年，尤其是这2个月，就光这个 BetaFPV 这一口气出了4种数字图传的接收机，一个是一体化的接收屏，这可以说是酷新微图传版的小飞手了，还有一个是 VRX 接收机，可以外接任何支持 HDMI 的屏幕和眼镜，还有一个模拟眼镜的接收机，这个可以把模拟眼镜转为酷新微图传的数字眼镜，最后就是这个 VR04 FPV 眼罩，之前给大家讲过，其中呢这3个是刚做出来的，所以这次我来给大家讲讲这3个怎么用。先看这个一体接收屏，打开盒子，前几天还有人说市面上全是接收机，怎么就不给做个屏幕呢？刚说完这就来了，酷新微图传版的小飞手，很小巧的一个小屏幕，然后下面还有个双面胶，这个是说明书，上面写了屏幕的参数，最后是2个天线。好了，来说下怎么用，先把天线拧上去，它的左边是2种供电口，一个是 DC5521，一个是 XT30， 支持 2.6S 宽电压供电，底部是一个1/4的镂孔，可以安装到三脚架上。再来看右边，这是储存卡插口，可以录制 DVR， 这个是 Type-C 数据口，然后背面就没什么了，就一个散热风扇，我现在用一个 6S 电池给它供电，插上就直接亮了。这下面是一个5项按键，用来上下左右切换下单，还有确认。右边是返回键，这个红点是录像开启和停止的按键。好，现在呢这个屏幕我已经切换到中文了，来拿图传对频试一下，屏幕上点这个对频，这是我前几天教大家组装的那个小飞机，用的是 BetaFPV 加集成 P1 图传的 AIO 飞控，在飞控上按下对频键，这样就对频成功了。现在看到的就是图传的画面，这些是飞控的 OSD 信息，然后下面是屏幕的信息，这里包括图传频道、飞机电压、屏幕电池电压，码率可以看到现在是21兆，官宣最高是25，后面是图传估算的距离。它这个屏幕是一块 4.5 英寸的 LCD 屏，官宣最高1000尼特的亮度，最高 1080p 60帧。其他的功能和之前的 VR04 眼罩一样，酷新微方案的图传基本都是这些设置，之前都给大家讲过。这次主要看下显示方面的设置，这儿可以调画面的显示，比如画面的正反，如果摄像头装反了，这儿可以调。还有就是画面比例有16:9或者4:3这样可调，还有就是缩放屏幕，根据自己的习惯设置就行了。好了，再来看这个接收器，这是说明书。看参数的话和屏幕差不多，这种 VRX 很常见了，不过它的外观还是很有特点的，它是竖着的造型，其他家的基本都是横着的造型，大家都见过。这个外观我个人觉得还是挺好看的。然后还有一个 HDMI 转 HDMI mini 的线，一个 XT60 转 DC5521 的电源线，这还有一个小卡子，这样可以装到背面，这样就能夹到衣领上了，有点像那种麦克风对讲机的感觉。最后呢就是2个天线给它装上去，它这个前面是一个散热风扇，侧边是一个 HDMI mini 的视频输出口，还有一个储存卡插口可以录制 DVR， 另一边也是 2.6S 的电源输入口，还有一个 Type-C 数据口。现在我给它插上电池，再给它插一个外接屏幕，它最高也是 1080p 60帧。菜单功能和刚才的小飞手是完全一样的，区别就是它没有屏幕，需要额外接一个屏幕，所以你想接多大的屏幕都可以，包括 VR 眼镜、XR 眼镜，只要支持 HDMI 输入都可以。再看第3个，就是这个模拟眼镜转数字眼镜的接收机。这里有一个1/2的电源线，可以同时给接收机和眼镜供电，还有一个 HDMI mini 的线，这是2个卡子，最后就是2个天线。这个造型模拟图传玩家再熟悉不过了，它是按飞鲨和 SkyZone 眼镜做的接收机，我手头没有那2个眼镜，但就这么个意思，插到这个侧边这样用。但是它这个要注意，它目前只能通过 HDMI 线给这个眼镜输入视频，所以还必须额外接一个 HDMI 线，这是和以前模拟接收机不一样的。接好以后，眼镜这边选 HDMI 信号源，这样就能看到画面了。这个比较适合已经有飞鲨、SkyZone 那种模拟眼镜的同学。然后它的功能参数方面和刚才讲的接收机屏幕是一样的，这儿就不重复讲了。最后就是这个之前讲过的 VR04 眼罩，这就是一个集接收机和 FPV 眼罩于一体的一个东西，直接戴头上就能看到图传的画面，这个就不多说了，之前我讲过。那怎么选呢？如果你是玩高速穿越机想方便的话，首选这个眼罩，因为它是扣在眼前的，你只能看到图传画面，没有外界干扰，这样可以更容易集中注意力在图传画面上，更容易看清楚障碍物，不容易走神。如果你有飞鲨或者 SkyZone 那种模拟眼镜，想省点钱，可以用这个转换器。如果你玩 FPV 固定翼、FPV 遥控车、老年飞看风景，也可以选这个屏幕。它就是不光能看到图传画面，还能看到外界的环境，有的同学就喜欢这样玩。如果你想用更大的屏幕或者 AX12 这种带屏遥控，那可以选这个接收器，它可以接各种支持 HDMI 的显示设备，但是缺点呢就是每次出门要带的设备和线材多一些。所以呢，这些就是各取所需，每个设备适用的场景都是不一样的，但它们的功能基本是一样的，都是酷新微方案的图传。说到这儿又引出一个很多新人都在问的问题，就是他们能不能给大疆和蜗牛图传用？答案是不能的，这些接收器只能给酷新微方案的图传用。
用，比如百达 P1 图传、百达集成 P1 图传的 AIO 飞控，还有开放兼容的其他酷新维图传，比如画骨龙龙看等等。好了，这就是百达目前所有的 P1 生态图传系统了。到这儿呢，开箱和装机教程都给大家做完了，具体的实际应用以后有时间再陆续分享给大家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视频所有内容了。你觉得百达 P1 这套生态怎么样呢？欢迎讨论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